新北市议员陈宏源每年都会结合永和区的妇女会举办松年大学的成果展活动，已经连续举办十多年了，让松年大学各班的学员们呢可以展现一年来的学习成果。今年也恰逢第19、20届妇女会的交接，新旧交接也看出妇女会的新气象。这个成果展也在每次都是在母亲节前夕哦，是最主要哦，是为了这边感谢这么多辛苦的母亲呢、啊。每年哦，这么多的辛劳，那他们在松年大学、妇女大学学的东西，来展现给大家，看他们多彩多姿的一面。啊，希望大家来哦观看，那多给他们鼓励，也在这边预祝所有的妇女母亲节快乐。新北市议员陈宏源每年都会在母亲节的前夕，结合永和区妇女会举办松年大学成果展。妇女会的妈妈们一样穿着华丽服饰，准备隆重登场。今年恰逢妇女会19与20届理事长与干部的交接典礼，在新北市妇女会理事长高碧珠的见证下，将印信从19届理事长严瑞仁手中交接给20届的理事长张存华。永和妇女会也迈入新的里程碑，新任的团队也用合唱来展现团队的团结合作气象。